而东流线的交通船昨天也是因为受到这风浪大的影响呢，昨天停驶了一整天，在今天终于恢复正常航行。一大早呢，在这屏东的东港东流线搭船处，看到不少人要搭船去小琉球来玩，但是所有旅客上船之后开始惊声尖叫了，因为当时船身随着浪高忽上忽下，像是在搭海盗船一样。 尖叫声此起彼落，民众搭乘东流线，仿佛坐上海盗船。这花450块比游乐园还值得。笑得出来算是少数，有乘客闭目养神，有人看着窗外风浪，船身随着浪高忽上忽下，也有人拿起手机捕捉刺激的一刻。那这些涌的浪高大概差不多将近2公尺。 那风力还小，那风力大概4级风，所以不影响到船的航行安全。受到台风尾帕影响，往返东港、小琉球的交通船在19号中午开出了末班船后，20号全天停航，21号评估海况之后恢复正常航行。尽管传出又有低气压，旅客没在怕，搭船要去小琉球都有备而来。会不会担心就是明后天会？ 会，其实会担心，应该是不会。但是为了出去玩，还是要去。准备什么晕船药？因为如果天气都吃好了，我都吃好了，路上那些吃好了。要提前办这个船。这海象不好，会不会担心船啊上那个起伏太大？因为我们有准备避孕药。刚刚才吃下去。尽管旅客也担心菲律宾海面有新低压正在发展，怕又有台风对行程造成影响，但不少人百般思量后决定不想那么多，以不变应万变，先搭船冲一波小琉球，先玩再说。记者林安平、吕昭燕 SNG 小组屏东报道。